到的高雄地检署呢，加入了这个抢救职棒大作战，也决定要来认养主场在高雄澄清湖的拉纽熊队了。所以呢，他们将会和这个熊队球团干部来商谈细节，尽一切的可能来帮助球团和球员防避。熊姐呢，已经指派了本身就是棒球迷的主任检察官高大方，组成了专责防避小组。小组呢是有7名检察官，将会以和球员做朋友的心态呢来帮助球员。那么当球员遇到了诱惑或者是困难的时候，这些检察官呢，他们乐意充当心灵导师，尽一切的可能来协助他们，就是要防止打假球的事件再次发生。